基督本是神的像，耶和华的荣耀必然显现，凡有血气的必一同看见。从来没有人看见神，只有在父怀里的独生子将他表明出来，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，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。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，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。人看见了我，就是看见了父。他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，是神本体的真相，神肉身显现。我们在爱子里得蒙救赎，罪过得以赦免。爱子是那不能看见之神的像，是首生的，在一切被造的以先。感谢神，使我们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胜。儿女既同有血肉之体，他也照样亲自成了血肉之体，特要借着死败坏那掌死权的，就是魔鬼，并要释放那些一生因怕死而为奴仆的人。阿们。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低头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实在感谢你今天赐给我们这么好的天气啊，这么好的阳光，让你的众儿女带着一颗渴慕主的心，我们齐聚在你的圣殿啊，领受你话语的浇灌。主啊，当我们今天是薄饼聚会的日子，主啊，我们感谢你在2000年前，主啊，你在十架上流血舍命啊，为我们众人成就了那全备的救恩，把我们从罪中赎回，把我们从撒旦魔鬼的掌控中夺回。主啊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你的爱时刻，你时刻照耀着我们。主啊，求你今天敞开，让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的心，让你的爱能够照到我们的心里面，让我们看到我们和以前不再一样，让我们的眼目单单的主来定睛在主你的身上，让我们明白我们现在，主啊，我们是与以前完全不同的身份，我们有们是主你所拣选的天国的儿女。主啊，我们是你圣洁的国度，你圣洁的心腹。主啊，我们也是你君尊的祭司。主啊，我们是替天国来说话的大使。主啊，我们行走在地上，有主你所给我们的权柄，属天的权柄。今天我们祷告，主啊，求你把这个属天的权柄也释放给我们活水得胜，活水得胜教会的牧者，还有我们的同工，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，让我们靠着主你所赐给我们的大能大力，让我们能够刚强站立，让我们不再软弱，我们不再惧怕，不再怀疑，让魔鬼撒旦在我们里面再没有任何的地位。哈利路亚。主啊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让我们明白，主啊，我们现在尽管我们寄居在这个世上，但我们不再做这个寄居在世上我们一些世俗文化的客旅，让我们单单的来追随主你的真道，让我们目光定睛在主你的身上，让我们的所思所想，主啊，都是你的教导和训诫。主啊，我们愿意时时刻刻的来跟随你。主啊，也求你给我们弟兄姐妹啊一颗追随你的心，让我们能够真的在这个世上，那我们能竭尽我们的所能，竭力多做主工，广传福音。主啊，把你的大使命传到地极。主啊，让我们也是为这个教会，主啊，我们能够每一个人尽到我们自己的本分，让我们为主也多做事工。哈利路亚。主啊，求你给我们加恩加力，让我们在奔跑天路的路上，我们不疲倦啊，不疲乏。哈利路亚。主啊，有你与我们的同在，主啊，我们就何等的感恩，我们何等的有力，何等的有盼望，我们必如鹰展翅上腾。哈利路亚。我们感谢赞美你，主啊，我们愿意把今天我们的讲坛也完全的交托在主你的手中，求你借着牧者的口，主啊，用你的话语，你的真道来浇灌我们，来栽培我们，让我们的生命越来越像主耶稣一样，让我们拥有一个属神的丰盛的生命。哈利路亚。我们感谢赞美主，我们一切的荣耀，一切的敬拜爱戴颂赞归给我们在天上的父和宝座上的羔羊。孩子如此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宝贵圣名，阿们。